上帝所设立的安息日，咱大家参加组织圣殿内面，来做伙敬拜和乐咱的阿爸上帝，因为这是也互我所定的日子，咱大家这日要来欢喜迎新。 Oh
典确实真正大，因为有耶和华祝福满满，伊互咱无欠缺啥物，伊的恩典教也咱用，甚至是满出来。要来领受，家己着在大云顶，啊满满祝福的大声，咱就爱先安静咱的心，安静咱的心，来静静听，静静听，听咱救主阿爸爸的声。